北京的温雅，他本来在我这里订的是一个冰蓝紫的镯子，结果呢它上面有裂，没办法，他换了这么一个晴底的镯子，当然了也是他细心选的。我们先去给师傅打个抛光。这个是温雅，这个东西很好，几乎能最少能达到5比以上哦。是漂亮的，我就觉得它这些彩金都挺好的，胶感也特别强哦，洗货之后绝对起胶，准水比那一条还要好。那一个的话，水头是没有这个好的啊，你没这个好。那个主要看色嘛。对，这个比那个漂亮，特别美，这个保证他满意。要不我不会把它留了的。师傅都没吃饭，就把温雅的镯子打磨好了。只因为一句温雅说，我晚上8点想看。我们现在压光可以看到，它是一个老坑口，胶感非常强，很厚装。它是一个镯身上撒黄翡的这么一个镯子，看着还挺有福气的。如果说一点不好的吧，就说它上面会有一些浮棉，浮棉有部分浮棉是没有散开的。当然了，它是一个天然的东西，是正儿八经的糯冰。那这一部分的话是一个偏小冰的一个种水。那这种镯子在市面上的话卖个3到5万，你觉得值吗？我也非常谢谢我们的加工师傅，有一个这样负责的师傅真的让我安心不少。刘师傅是怎样的人呢？你的镯子哪怕上面有一点点裂或者一个棉纹，他都会把镯子退回来给我。我真的非常感恩遇见这么负责的刘师傅，我也感恩有这么多信任我、信任珠宝小姐的小姐姐们。茫茫人海，为什么就偏偏我们有了交集呢？